好，各位老师跟同学，大家好。我今天要讲的主题就是学语言从听开始。那这个主题会引起我的兴趣，是因为呢，我的小朋友从那个幼稚园开始，还有国小，都要面临下午的安亲班，是不是要额外勾选学英文的这个取向哦？那似乎学英文变成一种全民运动。那这个念头起来之后呢，我就问附近所有的亲朋好友。几乎是100%的小朋友都在另外额外的学英文哈。那如果假设我问的人还不够多，那我们现场这么多同学一起来问一下哈，你到目前为止，你今天没有在另外学英文的举手？有，哎，很好，没有对不对哈？好，那我们换个方式问，你从幼稚园安亲班到国小安亲班，你也没有去加强过英文的，还有没有举手？还是有，好，很好很好哈。还是有，没错。可是呢，附近是不是很多亲朋好友还是有这个现象，就是几乎是人人都在读英文的状态哈？那我们怎么读英文呢？各位有印象吗？如果提到英文，你会念什么？我看小朋友就抄 ABC， 然后呢，那个单字王又在比赛了。然后各位同学，你们想一想，我们如果额外的都不算好了，你们从小学3年级开始，到你高3。准备毕业的有没有用手指头算过，这样学了几年的英文？是10年哦。那如果你跟我小朋友一样，从中班开始额外的加强英文，那从中班到高3就学了14年的英文。那到目前你问一下学长姐，那个大学广设了很多英文毕业的门槛，代表大学目前必须英文合格才能够毕业。你把它加上去，那你就会必须学18年的英文。那我们台湾人。或者这么多人学了这么久的英文，学到了什么？难道从我阿公那一代到我爸爸那一代，到我们这一代，到你们这一些人，我们都这么懒惰吗？就是不认真吗？有没有什么东西是系统上出了问题？我们努力错了方向，导致它很没有效率？那就是我今天的主题哈。我们有没有什么比较好的方式，比较有效率的方式来学习这个语言哈？那所以我们学语言呢，就来思考一下哈。为什么人类要有语言？那这边很多书籍都告诉我们哈，人类为什么要有语言呢？人类是唯一一种可以像现在你跟我这样子使用语言的动物。那我们为了要使用语言，我们的吞跟吃很没有效率，人会噎死，会呛死，猩猩都不会。那甚至有个节目，他们专门在做哦，我们人可以哈哈哈，对不对？猩猩没有办法，他们只能靠哈哈哈。你去回想什么是讲话，就是每一个人都是没有例外，就是吸一口气，然后持续的呼大约10多20秒，这个就是讲话。那人类为了这个讲话的需求，冒着被呛死的危险，可能有什么作用？因为语言复杂之后，我们3个人，你去那边围，我去设陷阱，然后呢，是不是使得人类更有这个活下去的可能？或者是我们可以用知识的传递，我告诉你，昨天在那个山丘上有多少草莓成熟了，明天再去采。那我们透过这种知识传递下去，使得我们比别的动物呢，是不是更有生存的机会？好，再来，所有的语言学会告诉我们。我们人类可以讲话已经好几万年了，你主力这样，你都要恭维啊，工作酷维啊。那甚至到我们讲话的今天，全世界有46%的语言没有转化成文字。换句话说，我们本来语言就是在这样子在使用的，语言是没有文字的。那所以你一直在那边背单词那么痛苦，就是因为它不自然。我们人类学语言不是要用来写的，本来不是用来写的。所以你不断在那边反复的背诵，那是很痛苦的哦。那我们来看看语言的广大4个项目：听说读写。所有的婴儿都是天然的学习机哈。这个世界交通发达之后，跨国领养的婴儿，不论把你放在哪个地方长大，你就学得当地的语言，甚至没有办法拒绝。我们人都势必学得会讲话，几乎没有是例外的哈。然后呢，听力是其实我们要能够听得懂，是很复杂、很困难的过程。你现在在听我讲话的时候，1秒钟高达7个字到10多个字，
1秒钟，不是1分钟哦。那这么快速的情况下，我们不断的得去分析那个声波的发展，瞬间就要听懂了。我现在讲的每一个字你都听得懂，来不及翻译。所以，如果你的语言一直存在于翻译的过程中，你永远没办法听得懂别人在讲什么，因为拢袂糊啊。我今仔讲你若怪翻译，那个拢袂糊啊，你听无去啊。好，那更惨的是，如果没有及早的语言刺激，我们会失去了部分的功能。现代科技可以用那个核磁共振，我们随时一边讲话一边照着我的大脑。那在婴儿时期，如果让你听这个 b 跟 p， 我们的大脑会在不同的区块显示出来。可是你稍微长大之后失去作用了，因为你的婴儿状态那个过程过去了。所以呢，西班牙人他长大成人没有办法分辨 b 跟 p。那你们或许知道，日本人很难区分 l 跟 r。长大之后他无从区分，那是同一块，对他来说是同一种声音哈。那或许你也知道，早期的老阿公阿嬷们，他们很难去分出卷舌音，因为在他们过程中没有经过这个听力的分析，大脑已经钝化了，他失去那个分辨的力的功能。好，那我们来看一段什么是说呢？我的重点在于，妈妈叫自己妈妈的次数远高于小朋友叫妈妈妈妈。就是说，我们听过那么多次之后，终于试着去模仿刚刚那个人讲过的话。而且是试着，还没办法全对。讲完以后不知道是什么，就知道刚刚有个妈妈妈，他就不由得自主控制，就妈妈妈，也不知道在叫谁。啊，那爸爸往往都很开心，都以为那个他终于学会叫爸爸了，其实都是误解，他只是试着去模仿那个声音。换句话说，没有声音就没有语言，我们的语言就是一种声音哈。再来给同学们、老师们几秒钟，我们来试着读一下下面这一部分的公文哈。好了，可以了，不用那么认真读哦。虽然同学大家呢都很安静，可是你回头刚刚想一下，你刚刚心里头是不是在做一件事情？你在心里面读，你试着在读，主旨有关于本县推动的军医平台使用办理什么什么什么。我们在读就是一种声符的功能，只是由内心的你取代了那个声音的功能。换句话说，你没有把它读的话，几乎是没办法懂的。多少你身边的人拿着一篇文章，看到传单哦，今天加油站跌5块钱，是不是就在那边念？我们的阅读其实就是一种声音。那有朋友告诉我，他纯粹是文字型的这个语言使用者，不好意思，那是不可能的，就是没有存在的阅读这件事情。阅读就是一种声音，你去读过你心中想过的声音哈。好。有听障的人，先天听障的人，纵使他的发音系统全套是完善的，多数的听障的人几乎是全部都是语障，因为他没有模仿的，他没有输入，他就没办法输出，他没有办法像刚刚的小朋友一样重复去模仿刚刚听到的这个妈妈的声音，不管他是哪一国话，所以没办法听就没办法讲。那根据进一步研究，有没有只阅读的人呢？先天听障的人，他既然没办法讲，他用读的嘛，我们是文字型的吗？不好意思，没有，因为我们根据测他们国中跟小6的程度，他们的阅读能力停留在小1、小2，他们往往落后各位可以讲话的人落后好几个年级的阅读能力。那各位同学们这么多人想一想，如果你曾经念这么久的英文，一直是寄送型的文字的话，你没有把它转成声音过程，你是不是停留在很像小1、小2的那种阅读能力？只要阅读文字一多，你就不知道在讲什么，因为你是始终没办法把它读过一次，没有读就没办法念给自己懂。好，那写呢？你有写过文章？你在写什么？你在写你脑海中念到的声音。假设日记好了，今天星期3听了一个无聊的演讲，你就是把刚刚想的那些符号把它写下来，所以文字是一种写下声音的这种标记。那也要回头再讲一次了，我们原来语言就是用来目前讲话迅速了解沟通用的。
你把它转成文字化之后，或者纯粹文字化，你遇到很大的效率的差异哦。这个是老想举一个例子哈，在英文当中呢，本来你做持续听这个 bad 不好的跟这个 bad， 它本来是2种不同的字。可是因为你如果一直不是用声音的方式去读，我们从过去经验当中，你只能抽取一个字，一个注音字，你只能够念什么？背的，因为你不能够念 bad， 你不熟悉这个声音。那你讲，你下次跟一个外国人，或者是你跟另外同学说好了，你跟他说背的嘛，那他怎么知道你到底是要他讲不好还是闯呢？那这边完全没有取消这个发音不良的问题哦，像我也有台湾国语的问题。可是我意思说，这时候你这个语言失去它沟通的能力，别人不知道你讲什么。好，这个字我试着拼了很久，拼不出来，因为我们中文很难去拼出那个英文的字哈，所以英文就回头去听，当那个人怎么念的，他就是长那个样子。你要用注意的，用波分用罗马文字去拼，你都会出现很多痛苦哦。我这边举的是一个实际的例子，本校曾经有纽西兰人到我们这边来玩。然后同学们都很热情啊，请他吃泡面啊，请他吃这个什么珍珠奶茶等等，一直到他吃到一包统一脆面。那统一脆面里面有一个灵魂调味包，对不对？然后他就教这纽西兰人把它加进去，很好吃啊。他说那这一包到底是什么东西？那纽西兰人不知道这一包是什么。我班上都愣住了，因为我们很不习惯讲英文哦。终于有个人最厉害想出来了，他跟他念什么？他跟他念 paper。因为我们过去的声符，你用 b f m 去抽你所熟悉的声音，你只能够念这个，我不好意思不会注哦，只能够念 paper， 我不知道，如果你有更好的方式再教我，他只能够念 paper。那麻烦在于说，我们希望他本来原始希望念的声音是这个胡椒粉哦，是 paper， 这个急促的短音。那当你这个 paper 跟 pepper 混在一起的时候，那纽西兰人。他到整节课到最后还是拎着那一包说：“这怎么可能是 paper？” 他一直不能够了解我怎么可能加一包纸进去？所以说你的这个声音不同的时候，它是没有办法取代这个文字的功能哈。好，接下来因为多数人在这个地方，我们多数人听得懂闽南语，我就用闽南语举个例子哈。这个也是一个真实的例子，挂在我们这个教务处外面的1楼有一个推广闽南语的一个海报哈，内容是这样子。月娘光光，照伫水困。歹势哦，搁一摆。15暝，月娘光光，照伫水困。好，我的重点是，假设你是个精通台语的人，刚刚听完，你其实就结束了，我们沟通已经结束了。那你需要在1秒钟几乎都讲完了。可是如果你试图要把它翻译跟把它文字化的话，会遇到什么问题呢？这3个都是我乱写的，都没有标准答案，因为我不知道真正的台语专家该怎么写。可是我意思是没有关系，你知道吗？如果你们刚刚听得懂，15暝月娘光光照伫水困，没关系，只要你们3个专家讲好，哦，你们说要这个困吗？哦，我知道，我就跟着写这个困。我们只是去顺从你的写法，但是这一切都不影响我们刚刚的沟通。你把它文字化之后，是会出现一些共同协调的问题啊。好，更痛苦的是，如果你是逐字翻译式的。我看到同学那个英文课本上面注解的中文哦，好一个字一个字翻，那个真的会很痛苦哦。我们来试看看哦。台语呢，这个15，就15嘛哦。暝呢，勉强写成晚上。在你逐字翻月是月亮，那娘要翻什么？老婆还是妈妈呢？那就比追困哈。那如果你熟悉台语的话，你会知道水池跟水追困又不完全相通哦。那在中文跟台语这么接近的邻居，这么好的语言相近之下，这个翻译的时候出现这么重大的问题哈。那它当然还有文化引申的问题哦，因为咱台语讲的15暝一定有一种农历15的意思。那你要注解更多农历15吗？那我意思是说，在这么相近的语言之下，翻译出现了重重困难哈。那我们试着把它翻成英文看看吧。你们经常把它用英文把它写成中文，对不对？我们来试个逐字翻哦。15哈，到底要不要加 th？ 那 night 要不要加 s？ 好，月是 moon 没问题啊。娘要不要写个妈妈嘞？很亮。然后呢，你发现整个句子完全不通顺了，根本就不行哦。所以翻译式的语言势必出现这样重大的问题哦。好，现在是最惨的。如果你用文法分析怎么办？
有一个时务吗？时间吗？主词吗？形容词倒装吗？所以很明显，你用文法去学会更痛苦，因为语言它本身就是一种声音的流动，你事后用文法强迫你去学习会更痛苦。好，接下来有趣的是呢，有没有老师或同学知道莎士比亚是怎么拼的？有要试看看吗？最下面恭喜你，你跟英文老师一样厉害。问题是莎士比亚让他死掉，他都不知道莎士比亚怎么拼的。为什么？因为莎士比亚他只会讲他自己的名字，他不知道怎么拼。英文呢受到丹麦人、德国人、法国人、西班牙话当地的土话混杂之后，他的语言非常的混乱哦，甚至很多拼法都觉得很奇怪，为什么得这样拼不可？所以他拼法是很奇怪的哦。那老师告诉你哦，莎士比亚本人最喜欢前面这两个拼法，他自己签名哦，他自己签名签了这两种，可是他死完之后，英文老师们决定了，我都不喜欢，这个自己本人都乱签哦，我们决定是这样签的，这样才对。他要签最后这个哦。好，所以如果刚刚你是对的，你好厉害哦，你跟后面的人学的一样，可是他本人不是这样签的。我的重点是，莎士比亚从他爸爸阿公叫他都叫他莎士比亚，他只是一直不知道你们教我怎么拼而已，跟刚刚的台语过程是一样的。这个声音本来就是语言本来就是一种声音，我们去把它写下来之后，就是一种约定俗成，咱讲哦好就好啊。好，所以你如果拼错了，跟我一样，因为我们跟莎士比亚一样，都把自己的话给拼错了哈。回到书里面的哈，不只是我讲哦，我们学语言希望从声音的流畅度开始。你怎么学台语的，就把它拿来学英文。你学台语有去查过英文单词吗？有没有考过台语的考试？都没有。但是咱讲的今天凳嘛，它是可以运作的。那如果你得写下来呢 ？OK， 那就真的得看书了哈。你们两个讲好哦，怎么写？哦，困在那想哦，我照着写，那会很快啊。可是如果是我是不懂台语的人，就像现在的乡土教育一样，你从一个不懂台语的人，你从国中开始把那个字一个字一个字翻，那就造成了这个学习上的困扰跟痛苦哈。所以书里面说的哈，学语言哈，它不需要是天才。他说的，因为我们人天生就是会有使用语言的能力，甚至没有办法拒绝。那这有什么好处？我们这边100多个人，天才顶多就那2个吧。那我们剩下多数的人呢？我们都可以学语言啊。老师甚至认为语言不是一个科目。你起码也要恭维，台语是个科目吗？不需要。好，所以说当你把这个语言透过大量的听跟重复的复诵之后呢，能够慢慢才能够进入这个写的过程。那相对如果颠倒，像我小朋友。第一课开始就开始抄 ABC， 他不止痛苦，他讨厌，他没有效率。那如果你过去都一直在背单字、背文法，那他或许让你不舒服了那么久，那是不是有一个改变的开始，让你有一个不同的想法？好，再来哈，有个例子是呢，这是台语的，你如果懂台语的人，试着读一下。没 get 安哦，后来再哈，有兴趣再继续查这网络上的这个笑话，为什么笑话？因为他全部乱写啊！啊，你们都会念得很奇怪，你们都这个字都乱写。可是我意思说，当你的声音是通的时候，你可以讲跟说的时候，他怎么写其实不是顶重要的，当然也很重要。可是那首先你得会这个语言，你说给不会这个语言，你去翻译是翻不出来的哈。不会这 low 难哦，更是有总更难哦。好，刚刚讲了，大家都可以会语言，不需要是专门的天才哦。好，所以在幼儿、国高中的阶段，把你的读的文字把它声音化。你想要记某个东西，它一定必须是这个声音的过程哈。好，最后我们到底该怎么学英文呢？找个你喜欢的媒体，比如说你喜欢看 NBA 看原文的，喜欢看这个大联盟比赛听英文的广播，喜欢看动漫的，喜欢看好莱坞影片的，找到你喜欢的地方，用英文去取代它，然后再来
没有别的办法，就是时间跟努力，跟你学台语一样，跟着阿嬷学了3年5年的台语，你到最后就可以熟悉这个语言哦。好，最后还是回到标题，我们要学语言，要从听开始。好，谢谢大家。